领导，这车修好了，我的天，你又病倒了，真病还是假病？领导，今天我腹下边都快发不来了。那你赶紧看看呀。疼。起，吃点饭，喝点药，赶紧去挂水吧。浑身疼。天，赶紧起，快！你能起来不？你能起来不？能，你相信自己，一定行。量体外发热不？走，吃了饭，挂水液，我陪你一块去打针吧。对。哎呦，你看难受死我！这玩意你年前还跑几趟嘞？我天，抓瞎了！这赔钱天天。抓瞎了。那你有病也得看，跑不跑也得看，你光搁这个躺着也不是法。去打针去，又赔钱。走吧，管他赔不赔的。赶紧吃点饭，喝了这个汤，打针也给你看。我给你说一个好消息。啥好消息？我接着活了，我等着得装车去，针打不了了。你装车也得打了针，你瞅你这嗓子啥样？昨天晚上一直咳。不打了，省2吧，这2天回来再打。这不能省，我的天！你上次出去出车回来都发点烧回来，你这次炎症那么大，你不打针能中了？关键等会儿都装车，我来不及了，时间也不够了。哎，我天，这不是好消息，我感觉。硬顶吧，赶紧药给我来，喝了药。得喝点儿，你不能空腹喝吗？空腹喝不好。你能行吗？肯定行。刚起来，我天，那个劲儿。那时候口罩，那时候在外边烧几天都没事。我这一点小病。这药还有几吨这啊？要不然再包点药啊2包4吨够了。哎呦我天！我不叫你跑车，你关键你的身体允许才能跑车啊。你歇。喂，鼻子里头啊？我看，是鼻子那个破了，还是痰里边的？我的个天！你能出去不出去？走。就你这话说的，我的天！大过年的。别，好，就是一次喝20，这给你装里头，安在呢，以防万一。啥时候发热，如果都喝了它。随身带的打气筒还得，修好大车开始弄小车。下面两个得上车就是一顿揣，这里得揣2倍家伙啊，原来1滴1倍家伙。还编的嘞，哎呀嘞。咔一顿拉上拉锁，你冷不？太热，这样锻炼身体。那车检查，哪个不？能尿上哪？还得拆你的高栏吗？说，你叫爸爸，挣钱喝奶，买奶粉，买奶。妈，做啥饭？面条子。奶奶不吃了，走了。哦，你吃啊，面条子都不能吃了咋？面条的他不喜欢，这货他就走这说跟人似的，你走了，把说带走吧，说。哎，对，那对他啥也没说。路上慢点。好，拜拜哈，爸回来给你买奶粉喝哈。慢点，路上，你的车看的没啥不对劲吧？啊，乖，修好车了都放心了。哎呀，一层的补涂，